一碗满满的全都是羊各种部位的肉，浇给在这坨面上。哎呀哈喽，大家好，我现在在浙江嘉兴。听说嘉兴啊是一座小众但是被严重低估的美食之城。那今儿咱就一起去探索一下当地的特色美食。出发！打卡第一站，嘉兴粽子文化博物馆，粽子都能单搞成一个博物馆，嘉兴人是得有多爱吃粽子呀？进去看看。你好，我第一次来，我应该点什么粽子？我们有招牌粽子，有最普通的粽子。您一样帮我来2个吧。好嘞，谢谢。都说中国粽子看嘉兴，那今儿咱来看看它是不是真有那么好吃。点了招牌的4样粽子，你看这个肉，感觉都要从这个粽子里面鱼出来了。看你买哪一种？我们有包装好的，它这个米糯叽叽的，非常的绵软，中间的鸡肉非常的嫩滑有滋味。尝尝第2个。这个是猪肉馅的，多了一丝熏烤的香味儿。听说在嘉兴不是只有端午节的时候才会吃粽子，在这儿是一道家常菜。尝尝下一个。它这里边有2个山药花，口感麻沙沙的，和糯叽叽的米配在一起，真的很微妙。最后一个大粽子。哎，这个里面是不是加了酱豆腐啊？有一种腐乳的味道。第一次吃嘉兴的粽子啊，给我的感觉是软糯鲜香。但凡当时屈原能吃上这么一口粽子，我估计他也就没那么想跳江了。吃完了嘉兴粽子啊，咱们现在出发去打卡下一个美食。哎，泡泡，这车挺帅啊！那当然了，这可是全新的阿维塔07。你看它的造型和身后的古塔是不是非常搭配？历史与未来的融合，简直太赏心悦目了。它全车大面积软包，座椅都是纳帕真皮，前排2个都是零重力座椅，而且搭配了太行底盘和华为乾坤智驾系统，能根据路况实时调整，既保证安全又舒适。打卡第2站。您好，有什么特色烧麦吗？全家福。一共我来4屉吧，您帮我再推荐3屉吧。好，谢谢。烧麦也是来到嘉兴必须要打卡的一种美食。点了4样他们家最招牌的，有虾仁鲜肉、蛋黄鲜肉、全家福和笋尖鲜肉。先整一个虾仁鲜肉烧麦，你看它这个皮儿真的是巨薄无比。哇，这个烧麦是会爆汁儿的，里面满满的全都是肉馅儿。在我印象里，烧麦里边应该是有糯米的呀，这个真的是颠覆我对烧麦的认知了啊！接下来尝尝这个蛋黄鲜肉的，看这个蛋黄都快淤出来了。吃到嘴里是那种沙麻的口感，带一丝甜。尝一尝这个啊，应该是创新产品——榴莲烧麦。哇，它皮儿非常的薄，吃起来特别像榴莲千层。你好，这里是有一个臭豆腐馅儿的吗？哦，臭豆腐的烧麦我是真的没想到。一口一个烧麦，真的太过瘾了。哇，不吹不黑，这个烧麦真的是折服了我的胃。打卡第3站。啊，你好，这个怎么点？一般的他们最喜欢点羊肉招牌面，那帮我来一个那个超级无敌大顶配吧。每样来一点，可以啊。羊就来一点，羊肠羊肚配一点。羊鞭来一条吧，羊鞭好吃的。OK， 没吃过，尝一尝。拿上餐了啊！羊肉面也是来嘉兴必打卡的美食之一。我要了一个超级无敌豪华顶配版的，这一碗满满的全都是羊各种部位的肉，把它浇给在这坨面上。哎呀，看着真的是口水直流啊！先整一口这个羊肉。哇，它这个羊肉炖的真的是非常的软烂，而且膻味处理的非常到位。这一块是羊蹄儿啊。口感没有炖猪蹄那么软烂，是更有嚼劲一些。来一小口面。它这个面的质地很软，非常好下口。吃完再配上蒜。就是这个感觉。这根儿啊是羊那啥，第一次吃，心里斗争中，有点不敢下嘴。豁出去了。原来是这个味道，还可以。再怼一口面啊！哇，这碗羊肉面吃的我是满头大汗的，不过是真的过瘾。他们家羊肉真的是非常好吃，面稍微有点偏软。如果你是冲着他们家羊肉来的，我觉得完全可以要一碗羊肉面不要面。